好，刚刚那首歌也是下午才练的，叫做 Play Day。 我下午在找歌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太无聊了。大家听到这首歌就可以走了。没有啦，这首歌是千本樱，然后经过我的改编，它变成一个稍稍版的一个版本。大家喜欢这个版本的话，我的频道也有完整的集，可以去多听。这种感觉越来越热。好，下一首呢，让大家吹吹风，起风了，回来。
那这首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是《鬼灭之刃》的主题曲《红莲华》。那我们今天就差一首，也没有拉了，就三首都拉了。然后这一首送给大家，Thank you.
那你等我出包啊。越拉越累。下一首曲子呢是五月天的新歌《因为你所以我》，刻在我心里，大家。好，下一首呢也是一样，是那个慢歌。
开本月快结束了，希望是快歌结束了，所以我们先让手再休息一下。下一首歌呢，再给大家唱。寿星。